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炮机堂很久之前发布的 RGB10，这个甚至底下还是一个大的这种 USB 的接口。这个机器呢，甚至这个按键上面都没有刻字，是不是 ？RGB10这个机器呢，其实相当经典，它就是主玩 GBA 的嘛，对吧？屏幕也是正好的2倍的 GBA 点对点的分辨率。然后下面这一台呢，就是它的升级版 RGB10X。你看，从尺寸上也好，还是从做工上也好，明显的就会有一定的升级。这个我们今天呢，这是一台客户的机器，这是一个客户的机器，他这个让我帮他改一改机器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就先把它拆一下。它背面呢有胶垫，我们把这个胶垫取下来。然后里面是4颗十字螺丝，哇，这个喇叭是真大！我的天哪，这么大的喇叭，在这么小的机身上面，我们把排线给它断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们把按键给它取下来。然后这里是摇杆，这个摇杆的造型和那个炮机，好像和那个沙雕的2.5的那个摇杆造型是很接近的，也许就是同款摇杆。然后是屏幕排线，这个主板上的日期显示的是2020年5月1号，证明这个机器已经4年都多了。上面主板上只有2颗螺丝，我们把它取下来。可以看一眼正面，这是2颗双 S 键，然后这是加减号键，然后这个是背面的 RK3326的处理器，然后是2颗内存芯片，我估计也应该是512的吧，然后2个加起来是有1个 G， 大概是这么个样子。然后以前的这个设计，这底下这个 USB 口还是一个大的 USB 口，不像现在都是2个 Type C 了，现在还有一个全尺寸的 USB。以前的做工，其实以前的做工，这个主板的做工就已经很好了。然后这个是导电胶，这个导电胶已经老化了，已经泛黄了，应该是用酒精擦过。然后我们把按键拆下来。
这个机器呢就已经拆完了，可以看出来，就是当年的做工其实也已经还算是不错的了，毕竟不能拿现在的工业水平跟当初的工业水平比，是不是？这个电池呢还是一个2800毫安的电池，505075的2800毫安的电池，可以想象这个电池要不是为了这个机身的厚度，应该会做得更大一些，因为它明显就要薄很多。来，我们简单的来摆一下。好，这次这个简单快拆就到这里，是吧？因为老机器上面的东西也确实是很少，欢迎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